国防部还有海军司令部的所有长官，我也对不起国人。我有5天没有办法睡觉，可是我爱海军，我爱国军，我更爱国人。委员帮个忙，我没有做不起委员做不起对不起大家的事。讲到一度哽咽说不下去，为了厘清真相，立法院电话连线敦睦舰队支队长陈道辉，因为他被点名要为军舰群聚感染负责，但他可是满腹委屈。我用生命保证，我绝对没有隐瞒任何疫情，我们宁可死在海上，死在船上，我也不可能让病毒去危害我们本来就应该保护的国人。拿生命做担保，绝对没有隐匿疫情。至于磐石舰航行过程有人发烧，他也都知情。有1员比较严重，他住了2天，所以我有回报。剩下4员我并没有回报，因为医疗小组给我的建议是，他们只是一般的感冒，有感冒发烧就返航的话，我们将如何捍卫我们的海疆？谁决定可以解散的？包委员，我奉令执行。信誓旦旦强调有向上呈报，但夸张的是，陈道辉有回报，国防部竟完全状况外。今天早上访问的时候，有提出来说他有做回报，是我们之前没有，之前都不知道。所以你们在做惩处，你们在做报告之前，你们有没有问过支队长？文件上面没有发烧的案例回报。这一问才知道，陈道辉被惩处调离现职前，国防部也没先和当事人厘清事实，扯的是立委持续追问，这才知道有发烧症状的可不止磐石舰上的5个人，没有任何就诊、确诊或发烧的案例，是都没有，确定吗？康定舰的发烧有1位，岳飞舰的发烧，我们现在所看到看诊的是有2位。问到哪讲到哪，军舰爆发群聚感染，外界急着厘清真相，但国防部现在却是每天都在打脸自己。三立全网大鹏周凯 N 4小组台北报道。